左下角是小目二间低加之后形成的大风车，它的由来是白棋挂黑棋小目，黑棋二间低加，白棋飞压，黑棋冲断，白棋长，黑棋长。白棋处理这两个子呢，小尖是好手啊，这边要穿象眼，往角上呢跳也能活，同时威胁黑棋这两个子啊。黑棋呢飞二路是强应对啊，既封锁了白棋穿象眼，同时又收根啊，白棋往角上跳。上个视频我们学习了白棋跳后黑棋小尖出头的下法，这个视频我们看一下黑棋飞。黑棋飞的话，黑棋这个尖顶就没有那么严厉了啊，但是它对白棋外边这两个子威胁很大啊，这个时候白棋不能做活啊，白棋如果做活的话，那么黑棋小尖出头对白棋这两个子威胁很大啊，所以白棋要小尖要封锁啊，黑棋爬，白棋则跳啊，黑棋尖顶的话，白棋这个戟非常的敏锐啊，黑棋不能粘啊，如果粘的话，白棋靠一下，这个棋就先手做活了啊。白棋先手做活了啊，黑棋长，黑棋这会儿棋要做活，长的话，白棋挡是有个冲断啊，如果是粘上的话，黑棋能继续爬，所以白棋这个时候病是好手啊，两边都照顾到。病之后，黑棋在这一带有个断啊，可以走到这儿啊，还是瞄着断。然后白棋呢粘啊，黑棋做活，下来白棋可以走在这个位置啊，出头带分割黑棋，是白棋主动啊，所以主动的原因就在于白棋起的时候黑棋不能粘，这步棋缓招啊，黑棋要打吃，然后白棋也打吃，然后提黑棋断啊，这样的话就形成了一个转换，是白棋稍好。黑棋也有大飞的下法啊，大飞是一个右招，因为大飞联系比较差，白棋第一感觉是要跳下去吃住黑棋啊，但是这样下的话就上当了，黑棋这个弃子取外士，白棋吃三子是要拔掉吃啊，这个子力是重复的，效率很低。那么面对这个大飞，白棋就尖顶就可以啊，下来虎下去肯定是不行。所以黑棋呢有两种下法，第一就是还原刚才的下法啊，这样走。如果黑棋不肯还原的话，比如说啊把这个子跳回来啊，那么这个结果也是这个黑棋吃亏。白棋扳住啊，黑棋只好是挖，白棋打吃，黑棋也打吃，然后是断掉白棋两个子啊，白棋打吃一手棋，然后再打吃紧气，黑棋打吃，回头还需要补一手棋吧？啊，这个交换是，就等于黑棋当初大飞这颗子呢，作为右招的这颗子呢，白棋应对非常恰当啊，这颗子是个大损之招啊，让白棋打吃住啊，黑棋损。